就是我看啊，别的画的警报声都是30秒，但最后一幅要长一些。你看，最后一幅画至少有35、6秒吧。警报会响30秒，最后一幅要长35、6秒吧。那就会不会是，他们在检测另一幅画在响的时候，在响的那个时间段，他就把这幅画叼走了。对，就是说，他首先得，你想啊，如果他想趁乱把第3幅画拿下去，他必须要等这幅画响了之后，他才能动。那也就是说，他响了之后，这边的30秒要延长一些。因为比如他从第5秒开始放的，那所以他叠加起应该在35秒、36秒左右。那所以他只有一个可能，就是他在测试最后一幅画的时候，把第三个调换了。所以他拍摄的角度是这个。如果可以完成视频里这个角度的话，他其实后面发生的事情，他是看不见的。这都有挡板嘛，看不见。但这个时候就把这个拿走了。完全看不到。哦，那来试试吧。来，把画往这搬一下呗。按照他们的顺序试一遍。啊，我这第2幅好。这个是最后一幅。我来拍一下，你们来走一下。行，来吧，来吧，从第1幅开始。看一下，来吧，你来这教授，来，现在开始。直接放了啊！哎，卡住响了，看他能有多长时间。对。然后响完之后看拿下来是什么情况 OK。拿下来呢？会响，会响。一样的，只要你动它，它就会响。或者我们是到那个地方再算，再测拿下来。OK。30秒，下一个。直接放了。好，我成为这个现在要偷画的人一会儿啊。这个时候我可以藏在这里，我可以藏在这里。好，准备，他们要去第4幅画了。你们往前，往前，我们来了。好，好。完全够的，所以说他就是在这个警报声中的时候完成了这个偷换的过程。我觉得他应该就是卡了这个 bug 和这个时间差。我就假设了哈，就比如说你也不知道门口啥情况，你就假设一个小偷，你真的拿着换了，然后换了以后大摇大摆走出去，万一碰到人，你咋办？他不可能抱着这个东西直接走，太引人耳目了。没人看呢，没或者人看到。就是他用一个什么东西把它装了进去，除非你拿着这个画合理。对呀。我觉得关于现场的疑问就是他怎么把这个画拿出去，以及这个装置，对，为什么就把它碎了？对。而且刚好卡在这个时候，所以它是不是有一个机关可以控制它碎掉？机关喽，像现场摁的，现场摁的，有人在操控它。
而且它刚好卡在这个时候，拍好了，已经敲定了谁要拿走的时候碎掉了，让大家看到它是假的。是一敲就碎的不？王牌。刚是一敲就碎。 2000万3次成交，恭喜！恭喜恭喜！小心，画掉出来了。陈老师是不是也有些什么关系？陈老师是这个拍卖师。 2000万2次，各位，2000万3次成交。也是整个操盘整个拍卖会和最有可能接触到作品的人。 1万是现场摁的。感应片，这是啥？这个呢？那把那个画框先还原吧。走，搬过去。他得怎么完成碎纸这个事儿？ 哎，我看一下它那个缝里有什么吗？没，但是我刚刚摸了，掏了一下没有。你小心啊，这上会不会有刀片儿？你小心点儿。啊，它动了，倒3下。哎，哎，灯亮了，等一下，你再敲一下。灯亮了。哎，有，敲几下动呢？ 3下动，那就是第3个。 3下红灯绿灯会闪一下。它是第3件藏品，它是这全场他敲的第3下锤儿。 1000万3次成交，301万3次成交，2000万3次成交。画掉出来了。啊，你3下间隔的长一点。动了它，动了间隔长一点，它也是3下，只要只要敲3下，它就一定会动。那就证明他在第3个拍的时候一定要把这幅画毁掉。也就是说，今天这画铁碎，铁碎。谁拍到无所谓，跟价钱没关系。是的，拍卖者一定有关系，成交的几率大一些，因为他必须敲3下。对，如果说成交没有干系的话，就那很难万无一失。